今天陈主任来到了猫舍，受到了热烈的欢迎。在猫舍工作人员挑选期间，他特意挑选了一名女工作人员，为他详细的介绍了猫舍的情况。一进猫舍的大门，首先就是这些比赛猫，这些猫个个精神状态良好。陈主任看到的时候非常欢喜，再次与女介绍员握手。随后又来到了备赛室，看到这些准备参加各项比赛的猫，他很欣喜。再次握手之后，又了解了猫舍的获奖经历、发展经历，并来到了小猫的生活空间，与工作人员亲切握手。最后，他饶有兴致地与小猫互动，并与工作人员亲切合影留念。三盟猫舍敢为猫先，走在了全国猫舍的前列。希望大家努力工作，让猫为我们的美好生活带来更多更好的价值。谢谢大家。那陈主任，欢迎您下次再来。好。好。给我包只猫。